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2016里约奥运女足亚洲区资格赛首轮中华台北出战伊朗的比赛。这场比赛相当的关键，由于目前伊朗和中华队的积分都是三分，但伊朗在进球数上面是以五球力压的中华队的四球，所以因此这场比赛中华队只能赢，连和局和输球都不行。先发阵容跟上一场面对辽国的比赛没有改变，门将依然是蔡敏龙，后卫是林凯琳、张树欣、林琼英以及林雅涵，中场则是王湘慧、余秀晶、吴世平、谢依霖，前锋依然是摆上着李秀琴以及赖丽琴的双琴组合。裁判吹响这场比赛的哨音，中华台北以及伊朗队的比赛正式的展开。伊朗带球到禁区被拉倒，裁判吹响哨音，判给了伊朗一记十二码球。这球相当关键，蔡明龙他救到了，他救到了这一球，他扑出了伊朗队长的十二码球，相当关键的一球。我们直接塞右边的谢依霖，直接传中，事先被了伊朗的门将跑出来，先将这球给挡下。再看这球，伊朗的门将是完全离开了门前，把这球挡下来。赖丽群射门！哇，伊朗的门将在上半场表现得相当的神勇，屡屡扑出了中华队的射门。这球是赖丽群在中路的一记射门，除了王湘慧，单刀射门！哎呀，中华队始终就是无法打破伊朗的大门，这球相当可惜。赖丽群传中，今天伊朗的门将表现得相当神勇，这球也是被他预测到。有路的吴世平，赖丽琴回敲给李秀琴，球进了，球进了！李秀琴在上半场第43分钟帮助中华队攻进这个关键宝贵的进球。再看这球，吴世平在左路传中，赖丽琴有效让给后面的李秀琴，李秀琴这个位置完全的空了，起脚打向了远柱，帮助中华队在上半场第43分钟取得一个宝贵的进球。伊朗的界外球丢出之后，裁判也吹响上半场的比赛结束的哨音，中华队靠着44分钟李秀琴的进球取得1-0的领先。王湘慧的射门，这是远射，是被伊朗的门将给单拳挡出了界外，这是王湘慧的拿手好戏。右路吴世平传给了在前面的赖丽琴，起脚！中华队依然是想尝试的远射，但这一球，似乎在射正的部分是稍微正了一些。伊朗的门将也是早有预测到这球，直接是扑向了这球，把这球给掌握在了手中。中华队依然取得1-0领先。李秀琴传中，哦！伊朗今天在判断的中华队的传中球似乎都是蛮有经验的，这球就是提前在传中之前先把球给接进了手中。伤停补时应该快到时了，没错，裁判吹响了全场比赛结束的哨音，中华台北队靠着上半场李秀琴进球，最终1-0击败了伊朗队，晋级到了2016里约奥运女足资格赛的第二轮。而在他们第二轮对手则是有泰国、越南、缅甸、约旦，比赛时间是估计在9月进行，会在泰国进行这个第二轮的赛事。好，我们也看到中华队相当不容易，好，现在是跟后补的在板凳席球员相互的拥抱。在现场也唱起了《朋友》这首歌，这一路上来是甚至是相当的不容易。先是在第一场4-0击败辽国之后，那在这场面对伊朗的关键之战，最后是以1-0辛苦的险胜。本次比赛的制作单位是由 Freedom Sports 所制作，而在3月27、29、31于高雄龙腾体育场，还有奥运男足的比赛将与缅甸、澳洲、香港来争取名额。也希望这股连胜的气势能够一直持续下去。我是张克明，祝你有个美好的一天。Good day, goodbye, good luck. Freedom.